250。上帝对天的儿女，情书家着一最感天官当应是，你听好歌，一月七星朗亮，我一了无尽。好，咱过来唱。好，来，有啥有同音真声在大单。请咱安静准备心，上家来敬拜主。大家午早，大家平安。礼拜日要开始，请大位甲手机啊关起来，也是关震动。
坐。来呀，咱来唱歌学老上主，咱来称赞拯救咱的保护者，咱着用感谢来到伊的面前，着对伊唱欢喜的歌，因为上主是伟大的上帝，是赢过一切生命的大君王。当咱大家来唱圣诗250首，就来学老上主，请起立。感谢主，你拣选阮做你的囝儿，互阮有机会通啊入办你的真理、你的信心、你的慈爱，这是阮一生的福气，这是阮一生的祝福。阮知主你永远甲阮伫地，看顾阮，你互阮有智慧、信心、能力、顺服、甲勇气，去担当阮所拄着所有的代志。因为你是阮的石盘，你是阮的光灯，是阮的避难所。阮要感谢学老你。有时阮嘛会做毋对，求你原谅，求你赦免，互阮有机会通啊反悔，通啊改过自新。今仔日是11月初2，
是双联团契纪念事工纪念主日。咱教会今仔日是事工纪念主日，事工哦。今仔日是事工纪念主日，感谢主，感谢咱所有的兄弟姊妹对双年的关心、鼓励甲奉献。上帝教会需要大家同心拍拼合作，就亲像世界和平、国家的自由、社会安宁、社区的和睦、家庭的温暖，是大家所羡慕的。互教会搁较有力量为社会服务，搁较有机会传基督的福音，这是上帝欢喜接纳的。阮确信上帝逐工伫看顾阮，帮助阮。阮嘛是教会的兄弟姊妹，嘛爱为教会的事工拍拼，为教会的兄弟姊妹关心甲祈祷。最近教会有几个兄弟姊妹需要咱关心，张秋明、李鹏、蔡美金、杨秀叶、林爱玲、陈永贤，希望大家较常为因祈祷，常常为因祈祷。恳求上帝，互因有信心，互因的病痛较紧好起来。阮即时要用主教示咱的祈祷，安尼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城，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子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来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伫带阮入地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个，因为国、因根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当咱来启用启用文第20篇，也就是诗篇第90篇。大家坐声。主啊，你世世代代是阮的避难所。正山也袂上做，大地甲世界也袂做成。你永永远远是上帝。你互土做的人归回土粉。讲人啊，你着根本。对你来讲，1000年亲像过去的昨日，亲像暗暝的一天。坐声。你用大水甲人冲走。人生亲像一场梦。亲像早起时不远。早起时起来无声。暗时凋谢，
打去。愿因为你的生气消灭，因为你的大受气惊吓，你将阮的罪过摆伫你面前，你愿秘密的罪伫你面前暴露出来。阮的日子拢伫你生气的过去，你的一生亲像吐一个气，阮的岁数不过是70，那勇行通到80，阮得到的不过是劳苦忧愁。人生亲像在飞，一望年久就过去。啥人感受到你生气的威力？啥人了解你受气的可怕？求你教阮会晓算家己的日子。互阮的心有智慧。上主啊，你什么时才会改变心意呢？求你引领你的仆人，求你透早就予阮享受你的慈爱。阮一世人充满欢喜快乐。求你透早予阮，你予阮一生偌济艰苦灾难，也互阮一生享受遐济欢喜快乐。求你予你的仆人看见你的作为，互阮的子孙看见你的荣耀。主啊，主啊，上帝啊，求你赐福互阮，这声。求你互阮一切工作顺利，求你互阮所做一切亨通。当咱来看圣经，来领受上帝的话，伫福音，伫马可福音第16章15到16节。我用华语台语来讲吼。耶稣甲因讲。恁着去全世界，对所有被造的宣扬福音，信来领受洗礼的人会得到救，毋信的人会受定罪。个华语，他又对他们说：“你们往普天下去，传福音给万民听。信而受洗的必然得救，不信的必被定罪。”好，即马请松联团契来学录。
谢。上帝一定真欢喜哦，接到双联团契遮尔好听的歌声。咱当要请牧师来，咱本堂的牧师来讲道，传福音了吗？请牧师。各位兄弟平安。咱真感谢主吼，咱的上联的长辈，今仔日献诗声音吼，中气有力，这是上帝恩典吼。因唱的声音比咱其他的团契唱的搁较大声吼。这是一个好的现象，就是咱的这个上联的长辈，因用因家己信仰的典范来安尼，互咱来学习。咱伫上帝面前就爱安尼大声来安尼献上咱对上帝的敬拜，甲学乐。因就用安尼的方式来安尼带领咱来献上咱对上帝的敬拜。咱今仔日是即个上联事工的即个纪念主日，嘛要搁一届来鼓励咱所有教会内面的即个正长辈，伫咱的即个安尼体力会使的情形内面，咱尽量拢会通行出咱的厝，离开走出我们的家门，不是离开家，是走出我们的家门，要创啥？参加少年团契这个一寡活动，透过参加这个团契活动，毋但是敢若会通促进咱的身躯的即个健康，也伫咧即个聚会中间，嘛拢会通有真好的这个领受，那搁较一个真要紧的，我感觉讲因为咱伫咧教会内面已经有参加过侪这个礼拜。参加团契一个搁较要紧的，尤其是上联的长辈，伫咧参加团契的过程内面，迄个上帝话语固然真要紧，搁较要紧的是，迄个伫咧参加团契的过程内面，迄个肢体中间的迄个沟通搁较要紧，会通安尼促进咱的即个身体健康吼，搁来就是安尼。因为咱行出来，所以咱的即个亲像讲脚，咱因为有安尼透过行路，会通好减少咱的即个失智的风险，搁迄个肌力，咱的肌耐力会通好增加，过来咧，透过伫参加团契的即个聚会，咱的团契中间的即个大家人彼此的即个沟通的即个过程。会用刺激你，因为你要甲人讲话，你甲人讲话的时阵，你的头脑内面爱去想讲，我等下要安怎甲人回应，即个就会通帮助咱的即个脑部的即个运动，减少咱即个失智的即个风险。你愈无要甲人讲话，你愈有机会安尼失智吼。这毋是我讲的吼，这是有经过医学的即个安尼诶。检验过，所以咱看有个人伫咧厝的内面敢若伫遐点点看电视，咱拢想讲我著安尼伫咧电视内面会通得到侪这个财物，结果咱拢无要甲人互动，迄个结果就是甲单向的吸收，结果单向的吸收，咱检测有捌一点知识，但是因为咱无甲人互动。结果就是到尾咱游玩很容易失智，所以鼓励咱的这个长辈会通安尼多出来吼，咱的团契内面也安排真侪这个会通出去外口行踏，会通训练咱的这个腿部的肌耐力。搁亲像头拄献诗，你看唱甲遮大声着，所以要安尼讲咱知影吼，咱有一寡遮个长辈，亲像咱的前总统李登辉总统，伊就是吞咽无好势，
就哪去砸着了，就足各怪就一并不起吼。所以咱的这个吞咽真重要，很容易会容易去噎到。要安怎帮助咱袂通噎到？唱歌，吼，所以有你也阁会使来唱，来咱的诗班唱，来献上咱的诗歌，吼，咱的声音。你愈无要用你的声音，的结果，若你家己声音无去啊，吼，你的歌声无去啊，阁来一个真，你容易噎到，吼，所以参加团契有要紧无？真要紧哦，嘿，参加团契要帮助咱，互咱若有健康的身体，搁互咱有安尼，若互咱会通长寿，透过聚会分享，搁会通刺激你的脑部回路的发达。所以期待咱所有正长辈，咱会通是健康吼，安尼健康到老吼，安尼唔通是卧床。在卧床的时间过长而是健康的。咱期待讲，咱会通安尼讲，安尼真健康，就去互上帝甲咱接去。这是咱上大的期待。无你想象讲，你伫咧病床的倒愈久，迄是干那加凝滞的吼。所以当咱伫咧即个会通讲，咱即摆已经进入11月，咱进入即个岁末。渐渐咱开始要接近即个救主圣诞的即个节期，咱搁较是咱要甲人来分享即个救主降生也是讲分享咱信仰的一个真好的一个时期，也是伫咧这也是主耶稣伊伫咧伊过活的时阵伊要上天进前，伊留落互咱一个真要紧的命令，就是讲着普天的去来传福音，去全世界来对所有被造的宣扬福音。这是主耶稣伊留互门徒的一个使命，也是教会咱存在的一个真要紧的核心的目的，就是爱宣教、传福音。所以传福音毋是某一群人伊的呼召。有个人讲这传福音这是牧师的责任。你做一个基督徒，咱所领受到的就是主耶稣伊伫咧要上天的时阵，对门徒所讲的，恁着去普天的来传福音，互万民听。所以伊毋是某一群人的呼召，是所有信徒的责任，嘛毋是。咱会通讲，伊嘛毋是咱做一个基督徒的一种属灵的嗜好，乃是咱生命的使命，咱领受这个基督徒的生命一个使命。所以换一句话来讲，每一个蒙恩得救的信徒，拢是被差派来成做福音的这个使者。所以当咱来问咱家己的时阵，你传福音了吗？毋是教会活动的问题，乃是咱生命回应的一个问题。虽然讲教会常常伫安排做这的活动，但是咱真正有伫迄中间真正回应上帝对咱的呼召无？是干那咱会感觉讲这个传福音，这个是别人的事情，不干我的事。所以咱需要好好去。来安尼回应上帝对咱生命内面的呼召，所以主要说伊伫咧今仔日咱所领受的经文内面一个真要紧的字，伊用去，用你们往普天下去，来提醒咱信仰，咱毋是留伫咧教会的内面安尼那尔，乃是咱要招引人群，互咱所领受的这个福音会通。安尼跨出教会的外面，跨出咱的墙外，要进入这个世界。这也是为什么咱今年咱伫咧11月29日，咱要办理这个洗手爱无限。洗手爱无限，上主要是透过
咱邀请到伫咧咱的社区内面的遮个弱势的家庭，会通互因有机会进入教会，互因有机会来接触到福音。既然是安尼一个真要紧的，当因来的时阵，因有法度伫咧教会领受到福音啊无？是干那因只不过是干那领一份的即个礼券了，因就转去。结果教会阁互因另外其他的礼品，但是因却无领受到福音。安尼的时阵，即个洗手爱无限就无有啥物意义。咱阁要伫咧今年咱教会，咱即个不管是圣诞晚会还是圣诞舞会，咱今年咱无要伫咧教会内面主办，咱要出去到外面，所以咱伫咧12月13拜六，咱要去到伫新月广场的地下室。咱教会今年无圣诞晚会哦，毋好阁想讲要阁来参加圣诞晚会哦。咱今年咱是行出去到伫新月广场的地下室家乐福的即个圆梦舞台，咱要伫遐安尼甲因请到一点钟的时间，咱要伫遐来安排透过咱伫遐的表演，透过分享来，互福音有机会去到伫安尼，互一寡人无听见的遮个朋友，互因有机会会通接触到福音。所以咱安尼。咱迄个讲，尤其是圣诞节，无搁再是咱无搁再是伫遐咧安尼，只是甲过圣诞节。咱是要去传福音互万民听，但是咱要问的是安尼，要安怎福音要安怎传？搁咱需要有啥物款的方法？所以牧师要安尼伫咧即个11月29进前即几礼拜来甲兄弟来分享咱要安怎来甲人传福音。所以一个真要紧第一件代志，就是咱传福音的时阵，咱需要有智慧。咱咧人传福音的时阵，咱毋是一个就甲人传，就甲人讲福音，咱是先甲伊讲福气。一个咱尤其是伫咧咱即个华人，咱每一个人拢期待会通得到福气，但是咱要甲人讲福音进前，你若无大声甲人讲福气，安尼咱可能会伫咧讲的过程内面会较安尼讲较吃力，因为人一听到讲福音，大家人就安那这个做好事每一个宗教拢讲叫咱做好事，有无？所以咱会通看见耶稣伊伫咧传道的时阵，伊一开始的时阵，伊伫咧传讲上帝的话福音进前，伊是大声互人看见上帝国的美好。所以伊伫咧即个登山宝训的中间，伊讲安那？伊讲心灵贫穷的人有福了，哀恸的人有福了，谦和的人有福了。伫迄个中间，咱若是迄个有福了，咱若是去看原文的时阵，真像咱台湾当初时，迄个有一个电影明星叫啥物名去啊？迄个广告，伊有一个，好像是毋知是保利达是啥物话的广告，讲福气啦，天国八福，就是讲福气啦，心灵爽享的人。迄个有福了，就是讲福气啦，啥物福气？心灵爽享的人有福气，哀恸的人有福了。所以上主耶稣一开始的时阵，就伫遐开始伫遐讲福气啦，有啥物福气？即个伊所讲到即个8种的啦，伊伫迄中间，你要安怎来？所以因听到的人了，因就会开始去向往即个天国的即个福气，然后才来引带因进入迄个上帝国的真理内面。互因注意去听，所以传福音需要有安尼的智慧，就较亲像讲咱迄个咱伫咧即个去到伫市场，如果若有一个人伊伫遐咧要卖你水果，伊要甲你讲即个苹果足好食的，你要信伊无？
如果伊若摕一粒苹果，甲你马上甲你写一块啊，来你食看卖啊咧。你食了后，你就用去决定讲你要去买，还是无爱买。所以共款，咱需要互人会通好动心，哦，互人尝了一口那个香甜的果子了，人主人会买。福音嘛是共款。爱先大先，互因去尝到那个上帝的迄个恩典了，伊会生出迄款安尼的渴望。所以，当个亲像主耶稣，伊伫咧即个迄个井边伊伫遐去到伫即个撒玛利亚，伊面对着撒玛利亚的妇人人，伊伫遐甲伊讲话时阵，伊毋是去指引即个撒玛利亚的即个妇人人，伊的罪，伊安怎讲？伊讲迄个。谁喝了我所赐的水，就永远不渴。伊知影讲，这个撒玛利亚妇人人，伊是安来到迄个古井边，当然就是伊喙焦，所以伊用到这个讲，啥物人啉我所要赐予伊的水，伊就袂阁喙焦。伊伫迄个中间去开始去想，我是安怎需要安尼的水。伊大声去拍开伊迄个心灵的迄款安尼的渴望，耶稣伫遐引带伊来去认捌伊性命需要着迄个活水。所以共款伫咧保罗伊伫遐安尼咧宣教的即个过程内面，伊毋是伫遐攻击迄个当地遐个伊尤其是去到伫即个即个外邦的所在，伊伫遐真做外邦的即个使徒。伊毋是一去到伫每一个所在，就伫遐来批评攻击当地的即个偶像的崇拜，乃是伊用着当地因对迄个信仰的迄款安尼的迄个热情来切入，所以伊伫咧即个亚略巴谷的即个所在，伊伫遐因讲我看见你们凡事都敬畏神了。伊无伫遐讲恁拢是偶像崇拜，伊伫遐讲，我看恁凡事拢真有真强烈的宗教热情。你们凡事都敬畏神，敬畏鬼神。你们所不要因为你们有敬拜一个叫做不认识之神，所以你们所不认识的而敬拜的那一位，我跟你讲他是谁？伊既然你唔捌嘛，我来讲。这位你毋捌的是啥物人？迄款安尼迄个智慧的表达，伊就会通拍开人的心的大门。所以弟兄姊妹，咱传福音不是那种硬着在推真理，咱是要引人来安尼看见福气，看得到福气，来安尼得到迄个真理，甲得到对上帝来的迄款安尼迄个福音。所以，先互人去尝到上帝的爱、上帝的平安、上帝的愿望，来领受伊，来进入迄个真理的门。第二，所以咱头拄讲迄个传福音，咱需要爱先讲福音，先讲福气，再来讲福音。但是咧，传福音嘛，共款爱需要有次数，就是要爱互伊了解讲，你要得到即个福音。你要得到福气进前，你爱先得到福音嘛，才会通得到福气。所以主耶稣伊伫遐讲起讲，你们要先求上帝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就要加给你们。所以伫咧即节的经文内面，咱会通就已经揭示了规个迄个属灵的迄个次序，就是迄个福音伫咧福音进前是福音进前福气。是对咧后壁，所以迄个信心是迄个根基啊，祝福是迄个结果。所以咱每一个人拢期待会通得到福气，但是咱爱需要互因去了解讲，你要得到福气进前，你需要先相信耶稣。这是一个讲真实的迄个顺序，互伊先得到主迄个福气。自然来到，就较亲像讲，咱捌讲过，咱爱大声诚做迄个上帝的囝。
咱若用咱伫咧咱的即个咱讲咱若伫面对着咱的遮个福音的朋友，用民间宗教的即个信仰来讲，咱爱诚做迄个天公仔囝。你先大先诚做天公仔囝，你才会通诚做迄个有福气的人。牧师之前捌分享过，如果咱若毋是诚做迄个有福气的人，迄个搁较大的福气要互你嘛哪承受袂了。你如果不是一个有福的人，再大的福气要给你，你也承受不住啊。所以大先你要诚做上帝的囝，所以你要领受这个遮尔啊大的祝福，安尼你大先你需要诚做迄个上帝的囝，安尼迄个诚做上帝的囝一个真要紧的，就是信耶稣，互咱会通诚做迄个上帝的儿女。所以保罗伊嘛是共款，伊伫咧还袂拄着主耶稣进前伊安尼伫遐困迫基督徒，但是当伊拄着即个国外基督了，伊的规个性命彻底来得到安尼反转。所以伊有法度伫咧面对着逐项的代志的时阵，伊讲伊有法度伫遐来用信心来讲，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我凡事都能做。因为伊大先伊拥有了迄个规个迄个福音的迄个核心，所以伊甲耶稣基督联合，伊有份甲耶稣基督联合的生命，伊就经历着伊伫咧迄个困境的中间，伊悠然有满满的迄个快乐，甲伊生啊伫地。所以咱需要安尼真实来得到基督，迄个福气就无搁再是咱讲叫做迄个外在的迄个附属，咱是要诚做咱内在的迄款安尼的方向。所以咱需要了解到，咱传福音，咱需要有智慧，过来咱迄个规个传福音的次数是先得到福音，才会通后壁才会通得到福气。所以咱伫咧传福音的时阵，咱需要有安尼好好去敲找即个福音的三本，就是咱传福音是啥物货？传福音是咱的本分。伫咧主耶稣讲啦，伊对咱的命令就是着爱普天的去传福音，互万民听。即句话毋是干那对门徒所讲的，乃是对每一个信徒所讲的。传福音是咱的迄个属灵的本分，就较亲像咱伫咧家庭内面做老爸，伊照顾家庭，迄是叫做伊的天职啊。医生伊救人，这是伊的本分。咱做一个基督徒嘛共款，传福音是咱的责任。然后这个责任毋是一个沉重的负担。乃是，伊是一个真充满了荣耀的一个咱的特权。传福音不是我们的重担，而是我们的特权。因为只有干那才会经历着主的人，伊才有法度去讲出即个福音内面的迄个美妙，甲着上帝伊安怎伫我的生命内面。做什么款的改变？迄款安尼福音，所以咱来了解到讲，咱是迄个代表着迄个上帝国的迄个使者，是上帝迄个听的迄个传递者。所以当以赛亚先知以赛亚伊去听到上帝对伊的呼召的时阵，伊伫遐讲起安那？伊讲主要上帝讲，我可以差遣谁呢？谁肯为我们去？谁肯？以赛亚伊伫遐两边，伫遐讲，我伫遮，请找我。所以当咱看见上帝的迄个阳光，甲着迄个满满的稳定的时阵，迄个传福音无搁再是压力，咱是对上帝迄个感恩的迄款安尼的回应。咱伫咧透过着迄个领受着上帝的稳定，咱的迄种咱讲立即的迄款反应，
是咱需要去向人来宣讲上帝伫咱生命内面所做的迄款安尼改变。所以咱爱清楚知影，传福音是咱的本分。第二，咱信耶稣是人的本能。传道书第3章内面去讲起，就讲安那讲上帝造万物，各按其时成为美好，又将永恒安放在世人的心里。即句话，伊去讲到上帝伫每一个人的心内放一个，咱讲迄种对迄种永恒的迄款渴望。伊将迄款渴望的迄个位置放伫咧人的心内，所以只有上帝有法度去填满人迄个空虚的那个心灵。所以当咱伫遐安尼感觉空虚的时阵，有个人伊就伫遐开始用着亲像讲购买逐项的物件来想讲要填满他那个空虚的心灵，结果愈买物件囤愈侪，但是心愈空虚。但是当人伊愿意来安尼弃杀这俗世的意识，伊来将上帝来放伫伊心内，将上帝话语放伫伊心内时阵，伊心内就有满满的迄款安尼的迄个安尼讲迄款迄个满足。较亲像即个奥古斯丁，伊讲了真好，伊讲啊，伊讲想主啊，我的心若无安歇伫你内面，我就袂通得到安歇。咱人天生渴望，甲着咱的造物主来有迄款安尼结合。因为上帝原底本底伊伫咧创造的起生，伊诞生的时阵，伊就将迄款的渴望放伫来。因为上帝伊渴望跟人一起同工，他渴望人跟他一起同工来管理这个世界，不是吗？所以咱迄个对伫迄款安尼迄个永恒的迄个渴望，迄是一个原底本底就放伫人的心内的迄款安尼。人期待会通甲主有迄款安尼的迄个连结合，所以这主是咱传福音的一个真要紧的契机。所以当咱伫遐咧传讲上帝真理的时阵，圣神就伫迄个听到的人的心内就开始产生共鸣，因为迄段是人伊迄个灵魂最深的迄款安尼的迄个渴求或者呼求，所以咱就会通知影讲，咱传福音毋若是干那咱的本分，佮迄个信耶稣是人的迄款安尼的本能，伊人听到伊会渴望要期待要得到，因为迄是伊人生命当中的迄款安尼，迄个真深的、真深层的迄款安尼的空虚，需要去被填满的所在。所以第三，咱需要的是迄个救灵魂是上帝的本事。咱干那，咱做一个基督徒，咱干那会使做的代志，就是干那传。咱无法度救，因为咱无法度救遮个咱所传的人，因为咱本身就是罪人，所以咱只有干那会使传，但是无法度救，因为咱干那会使验证，但是咧，咱无法度互经济来安尼布院大张，因为这主耶稣伊讲。伊捌安尼讲起讲啊，若不是差我来的父吸引人，就没有人能够来到父那里。保罗伊嘛安尼讲，伊讲啊啦，伊讲我栽种，阿波罗压水，毋久上帝互伊大张。所以伊多要互咱搁一届来去看见咱做一个基督徒，咱一个真要紧的，就是咱需要是咱。需要谦卑伫上帝面前，才有法度去透放咱的迄个内心的迄款安尼压力。什么款的压力？有当时咱捌看见有的教会常常有迄款洗礼人数的压力、信主的压力。但是真正是需要的是咱需要忠实。来回应上帝对咱生命内面迄款的呼召，咱就伫遐来尽心尽力，伫遐来忠心来伫遐来验证，来伫遐来传，因为迄个结果是咱需要将结果来交代互咱的主、咱的上帝。
因为咱需要，迄个是咱的本能，甲咱的本分，咱需要是敢若传。但是问题是，咱有欢喜要来回应上帝对咱的迄款咱的呼召，啊无。所以，迄个福音的能力无盖在伫咱的口才，乃是伫上帝的神有伫咧迄个顶面来做工啊无。因为咱只不过是敢若迄个器皿，咱上帝是迄个咱讲陶匠，咱是敢若迄个福音的迄个管道，但是咧，上帝是迄个福音活水的迄个源头，所以咱需要是来好好来回应上帝对咱的呼召。所以咱需要的是要安怎来去实践即个传福音，上帝交代咱的即个大使命，互咱伫迄中间来去传即个上帝爱咱所传的即个真要紧的即个使命。所以第一个咱需要的是去传达上帝的迄个听，因为上帝本身就是听。所以传福音毋是伫遐来人来辩论。真侪时阵，咱会通看见，咱咧传福音的时阵，有个人甲人伫遐辩论，福音有啥物通好辩的？如果若是真正好，我根本就毋免甲你争辩，因为你看见我的性命的改变，你看见我的规个成长。人就要看见上帝的主耶稣的性命伫咱的性命内面，敢毋是？迄无需要争辩。德蕾莎修女伊伫咧印度，伊照顾真侪遮个临终的遮个患者，甚至有个临终的患者已经身上都已经长蛆了，伊将遮个伫咧路边的遮个人，就安尼甲挨倒转去因的小会，伫遐甲遮个人甲洗身躯。这个人已经临终已经得要死去啊，甚至都已经身上长蛆了。伊搁甲转去，甲这个蛆，伊要互伊有一个真体面的死。所以有人伫遐问讲：你是安怎要做这个代志？德蕾莎修女只有甲伊讲一句话：讲因为我伫每一个人的这个心上看见耶稣，所以咱有伫咱的生命内面。去看见伫咱四周围遮个生命，咱有伫因的中间看见耶稣啊无？是咱看到即个人嘛安尼看了看了袂侪，看到迄个人真正了然。是咱真正伫每一个人拢看见主耶稣。咱每一个人敢毋是拢有上帝的形象，敢毋是？所以主耶稣伊安怎教导咱？伊讲讲恁着彼此相听，众人就会对安尼对遮来知咱恁是我的门徒。所以伫咧教会内面也好，伫咧外面也好，咱是毋是有相听？咱是毋是听咱的厝边？咱是毋是听咱家己主内的兄弟姊妹？是咱伫迄中间，咱只有敢若看见。这个人对我无好，迄个人对我安怎？咱是毋是有真正彼此相听？因为这写讲真清楚啊！伊讲你们若彼此相爱，众人就因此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所以反过来说，如果我们没有彼此相爱，那我们是耶稣基督的门徒吗？所以当世界看见咱活出迄个真正的相听的时阵，就会看见上帝伫咱的中间。第二，咱需要的是伫迄个中间，咱需要去传递迄个上帝的祝福。上帝对伊对亚伯拉罕所祝福的，伊讲讲万国要因你得福啊！讲我要互你诚侪大国，搁你要互人得到福气。人要因为咱来得到福气，一个真要紧的，搁讲起到咱头头讲的。人要因为咱来得到福气，如果咱也无福气，人要安怎因为咱来得到福气？可咱谁来无福气，互人来得到福气？是毋是咱真正真做上帝的囝儿？是咱只有干那名称，我们叫做基督徒。基督徒不是福音的终点，而是那个福音
或是说那个祝福的管道，或是说祝福的起点。所以，咱若对圣经内面看，会通看见，亲像约瑟，伊就是迄款安尼的人，伊不管伊是去互人出卖，去互因兄哥出卖，去到伫埃及，后来去互关到伫咧即个监牢内面，也是后来甚至去到伫王宫，伊拢诚侪伊所拄着的人的祝福。伊伫咧伊伫咧去互即个伫咧波提法的即个厝内诚侪劳力的时阵，波提法因为发现到，因为约瑟他的家得着祝福的，后来伊的祖庙安尼甲伊安尼拢甲伊陷害，伊受关押伫咧关押，迄个监狱的啥，迄个监狱长，就他将所有的犯人交互伊的手啊，因为伊讲伊所做的犯事拢好啊，所以交互即款安尼的人，安尼伊就会通安尼真安心。所以约瑟诚侪人的祝福。今仔日上帝嘛，好定咱伫咧咱的家庭内面，好定咱伫职场。好掉咱伫咧咱的社区内底，诚做迄个祝福的泉源。所以今仔咱教会诚伫即个所在，咱嘛要诚做即个社区的祝福，敢毋是？咱有诚做即个社区的祝福无？佮咱要安怎诚做，互教会诚做即个社区的祝福？当咱伫遐为着别人伫遐咧来为人代祷的时阵，为人关心的时阵，也是咱伸出咱的手来共帮助的时阵，这就是咧传福音。所以咱是爱互人安尼尝到迄个上帝国的迄个滋味啊！伫咧互教会，互咱家己本身，会通来互人，因为教会来去尝到上帝国的那种天国的那个滋味。所以咱需要不断伫遐来传讲上帝的福音，佮迄个福音是需要是透过咱家己生命的见证。迄是了内面12章内面讲起讲啊，伊讲弟兄胜过那条龙，是因羔羊的血和因自己所见证的道。来听这，迄个见证的力量胜过辩论。咱伫遐咧讲传福音的时阵，咱伫遐讲辩几半步，别往无路用。互人看见咱生命的改变，甲上帝伫咱生命内面所做的，迄敢是上好的见证。就甲亲像迄个伫咧安息日互人互主耶稣医治的迄个青年共款。伊讲安那？伊讲我迄个有一件代志我毋知影，我本来是失明的，现在我看见。我其他的我不知道，说人家要指控耶稣，他是不是罪人？我不知道。我只有敢若知影一项代志，我进前是失明的，但我有看见。所以咱需要伫咱的生命内面有迄款安尼见证的故事。咱怎样去拄着咱的主耶稣？佮咱安怎去经历着上帝的恩典？所以咱是安那，咱要伫咧咱的年底，咱会伫咧12月30号，咱有一个岁末的即个感恩的祷告会。咱就是要伫迄中间来讲起上帝伫咱的生命内面所做，这就是传福音。所以咱需要伫遐来见证上帝伫咱生命内面所做，伫遐来讲起上帝伊伫咱生命内面的迄个伊的属性，怎样伫咱的生命内面来彰显？咱迄款真实的迄款咱的见证，就会通帮助人的心来开，伫迄中间来看见上帝的迄个伊的恩典甲伊的大作为。也有法度，互人去认捌着咱的主、咱的上帝。所以世界有可能无相信咱的神学啊，但是会相信咱生命迄个改变。
伊看见咱的改变的生命，伊就伫迄中间相信讲即个是真的。所以亲像讲有兄弟啊，伊原底本地甲家里的人的迄个关系非常的紧张，但是因为经历着主的疼，伊的性命得到改变，伊的家人看见伊的性命的改变，迄个关系就人看会到，毋免加讲啥物话，人的性命就要伫迄中间开始改变，伊的迄个关系就要得到好好。即款咱的见证，伫咱的教会内面嘛同款有。啊，咱有要去讲，人来讲起安尼迄款咱的见证啊无？互人看见上帝伫咱的性命内面迄款安尼的迄个作为。所以咱搁讲到转来，传智慧、传福音需要有智慧。所以咱会通知影讲，福音有的人要治，有的人无爱，但是咧，有的人伫遐咧等要治啊。所以咱需要去看见迄个有人要治，咱爱备办好咱的心。保罗伊伫咧迄个异象的内面，伊看见迄个异象，讲有一个马其顿的人来伫遐来讲啊，讲请你来到马其顿来帮助阮。伊伫迄中间有的是上帝早就已经预备好人的心，所以当迄个。有迄款安尼，咱伫咱的内心内面有迄款安尼的迄个声音，伫遐咧甲咱催逼的时阵，咱毋通安尼消灭圣灵对咱的感动。所以今仔日圣神伫咱的心内，搁一届伊对咱讲起讲啊，你需要来啥物人来伊来传福音。咱是毋是嘛有备办好咱家己？咱欢喜来回应上帝对咱的呼召，搁安那？来伊来分享咱性命的见证，搁咱迄款性命的见证，毋好干那只有每一届拢干那讲，拢讲过去。咱的见证应该是要新鲜的，是咱毋是干那我过去有迄款咱的性命改变，乃是我即马我游玩搁咧经历。伫咧即个帖撒罗尼迦迄个推啦，有一个福音人叫做路迪亚，上帝备办好伊的心，伊听见保罗伫遐咧宣讲着主的福音的时阵，主就安那开伊的心啊，互伊专心听保罗所讲的话。咱需要真敏锐圣神对咱的引传去。安尼去分辨，啥物人是迄个已经预备好的心田。有当时咱咧传福音传开半步，咱敢袂感觉到，讲我即马我要啥物人传？我伫迄咧传的时阵，即个人伊会接受，也袂接受。咱需要去迄个心田已经准备好，已经那种软，已经那个他的那个。原本那个实心已经变成那个肉心的，咱底下来伊传，互伊的性命早日来得到改变。至于那个实心的，咱会通先暂且放一边，咱对伊来传福音有传过，过来咧，迄放在边啊，因为有上帝的时间，这就是有人不要拒绝。拒绝福音的人，咱嘛是同款爱尊重。福音有的人不爱治，是因为因伫迄中间，因惊因失去因即马现有的。就较亲像主耶稣伊伫咧传福音的时阵，去到伫即个格拉森的所在，伊去到伫格拉森，结果格拉森去拄着一个犯着鬼的，耶稣来将即个。犯着鬼的来将伊身上的鬼赶出了后，这个鬼走去倒位去？走去遐猪群呢？格拉森人，这个猪走去倒位去？冲入海里，2000只猪哦，2000只猪哦，好大的那个。为着一个人，伊的性命来得到改变，去爱。安尼，那个讲失去2000头猪，
对格拉森人来讲，哇，这是一个巨大的损失啊！因就伫遐惊，吼惊，所以就讲拜托耶稣你离开。主耶稣伊就伫迄中间安尼上船来离开格拉森，这是因当初是因的选择。所以主耶稣伊互咱有迄个100%的迄种选择的权利，所以咱伫迄中间，咱嘛共款学着主耶稣。有的人要伫，有的人袂伫，咱尊重遐个袂伫的人，因为咱需要有迄种安美称吼，我们需要有灵巧像蛇，吼纯全，吼那个纯真像鸽子一样。因为拒绝无代表即个传福音的即个代志到遮结束，乃是上帝为伊的时间啊。所以上帝伊有可能会通互迄个石价地也会当落尾手变成做好地，但是迄是上帝的时间，咱需要的是咱只要尽力传咱所就应该传的。所以咱需要知影讲，有的人要伫，有的人袂伫。但是咧，搁另外一寡人是伊等咧要伫，咱就爱把握时间。就较亲像即个埃提俄伯的即个太监，伊伫咧安尼，伊去到伫圣殿底下来敬拜了了，伊伫遐看见到即个咧读以赛亚的册的时阵，伊伫遐看毋捌，腓力圣神感动伊，讲你去到伫即个加萨的所在去遐。腓力伊毋知影讲伊去遐要创啥物货。但是当伊行去到瓦郡即个埃提阿伯的即个太监的时阵，伊伫遐圣神甲伊讲，你就近伊就听见伊伫遐所读即个以赛亚的书的即个内底的内容，伊就甲伊问：你所读的，你有明白啊无？同款，真侪其实咱有真侪机会来向人传福音，真侪时阵咱。有真侪咱的朋友会甲咱问起讲，伊对即个基督教的疑问，咱有伫咧中间欢喜来回应上帝伫咧去时阵，将即个人交代咱无？咱伫遐来伊来宣讲上帝的福音，互伊大声来去领受对上帝来的迄款安尼福气。哥尼牛是另外一个代表，伊嘛是共款，伊伫遐中间，伊伫遐找派人。去到伫即个约帕，伊伫遐来安尼邀请着迄个彼得去到伫伊遐。彼得开始的时阵嘛，毋知影讲到底要创啥，佮看见异象。但是伊伫遐，伊就顺服圣神的带领，伊就伫遐安尼甲着迄个找派人去到伫哥尼牛的所在，伫遐来向伊来宣讲福音。所以上帝已经伫一寡人的心内伫遐动工，一个真要紧的是，咱有欢喜顺探，欢喜来顺服圣神伫咱心内对咱的迄款安尼咱讲呼召啊无。所以传福音的一个真要紧的关键，毋是咱有啥物款的传福音的能力，乃是咱有欢喜顺服圣神伫咱生命内面的迄款安尼对咱的呼召啊无。所以弟兄兄弟。主呼召咱诚做伊的见证人，直到地极。传福音毋是一个勉强的任务，乃是咱生命对伫咱今仔日咱所领受即个福音即个救赎恩典的一个生命的自然的流露。一个真实有去经历着上帝恩典的人，伊无法度无传啊。就甲亲像我头讲起迄个痴迷的即个受着医治的迄个人共款，伊讲我原底是失明的，但是我即摆我看见啊，伊伫遐来见证。保罗嘛共款，伊伫遐讲起啊，讲我传福音毋是无有啥物通好夸口的。我奉命在传，我若无传就知的。我传福音。原没有可夸耀的，因为我是不得已的。我若不传福音，我就有祸了。这不是一个恐吓的，乃是伫咱上帝迄个咱讲福音的迄款安尼的迄个
迄个火伫咱的生命内面伫遐咧燃烧。遮尔啊好的物件，吼，我需要来人讲，互伊嘛会通得到，敢毋是？就较亲像孙越叔叔伊所讲的啊，好东西要与好朋友分享。有遮尔啊好的福音，是安怎咱无法度来人传？你甲即个朋友关系遐尔啊歹吗？你无期待伊得到安尼遮尔啊大的福气吗？因为福音是上帝的大能，是要会通改变人的迄个气力，所以咱会通搁一摆来透过咱今仔所领受，咱同齐来回应上帝对咱的呼召。当主伊伫遐来对我讲有啥物人通安尼来为阮来去？咱是毋是欢喜来伫遐来回应？讲主啊，我伫遮，请找我。期待咱会通真正会通用着听心、智慧、甲见证，以及咱的行动来活出即个主耶稣福音的光。期待咱的生命会通将做即个世代的一个明灯同款，照亮人的心，互人会通看见咱的生命就互因欢喜来跟对，毋是来到伫咱的面前，乃是来到伫主的面前。咱引带人来到伫主的面前，所以咱会通好啊来回应回想头倒牧师所分享的，咱是毋是会通安尼悠然将即个传福音将安尼看做讲这是干若少数人的工作。今仔日上帝怎样来提醒咱，咱会通伫每一个信徒顶面会通真做看做这是咱的本分，无搁再是别人的工作。第二，咱是毋是会通伫什么款的这实际的方法，会通互人来去尝到上帝国的这个福气，进而渴望主的福音。伫咱的身边，敢有人是迄个等要伫的听福音的人？咱阁愿意来成做什么人的祝福？第三，咱如果主今仔日问咱讲，什么人要为阮来去？你要怎样来回应？求主帮助咱，互咱透过咱今仔所领受的，互咱会通安尼欢喜来回应主对咱的呼召。咱同心来祈祷。全能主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差派圣子耶稣，为着疼阮来放杀性命，搁来安尼第三日来国活来得胜死亡的权势，互阮会通得到新的国活的性命。当主你的话，搁一摆来提醒阮，福音毋是干那为着阮家己得救来来听安尼来干那享受互阮。咱是要爱阮来分享，来传扬，搁活出主你的迄款安尼的生命。主啊，求你赐阮一粒安尼，互你的听来安尼点到的迄个心，互阮无搁再是沉默的，阮无搁再是退缩的，互阮会通看见周围阮所接触到的这灵魂，因的欠缺甲需要。听见主你对阮的呼召，阮欢喜来去做见证的迄款安尼呼召的声。无论伫咧厝内，也是阮的工作的职场，也是伫咧学校，也是伫咧社区，求你互阮会通成做主你福音的出口，用着温柔真安尼诚心，甲着信心来宣扬主你的救恩，互阮会通活出一个安尼被改变迄款安尼的生命，互人看见阮，就会通看见主你的恩典，甲你的荣耀，甲着主你的形象伫阮的生命内面来彰显。主啊，咱求你帮助阮，互阮欢喜来回应主你的呼召，讲主啊，阮伫遮，请找阮。愿亲爱的圣神日日来充满阮，互阮会通带着勇气，甲着喜乐，来将主你福音传到地极，直到主你过来。但愿安尼恳求祈祷，拢是奉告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祈祷，阿免。感谢主吼，经过牧师的
分享，互咱更加了解安怎去传扬福音。即时，咱来念圣诗535首，福音真声得大谈，请起立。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字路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拉多人内受苦，定十字死，埋葬落阴府，在地上中过活，上天。他这里专业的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即马请胡素琴老师甲王建慧。来思会。
起立，咱来吟同恩诗。请坐。咱当来念今仔日的经句，我念一解，恁念一解吼。耶稣甲因讲：“恁着去全世界，对所有被造的宣扬福音。”马太福音第16章15节。华语。华语呢？他又对我们说：“耶稣，你们5天下去，传福音给万民听。”马可福音第16章15节。今麦来迎新报告。今天有新朋友新朋友是我的女儿啦，是我的二女儿哦。好，请站起来。刚好他们回来所以我就邀请他们了谢谢你们，谢谢大家请坐。还有没有新同妈妈欢迎欢迎，好，请。欢迎欢迎。咱即摆来看报告。好，报告事项第一点，本主日是松年事工纪念主日感谢大家的来教会来临请因为结束后有那个爱餐，请大家一起来分享第二点，从11月1号开始，就是我们的新干事，他的名字就是谢秀明我们欢迎他，我们要跟他谢谢在后面，他在后面好再来第三点，11月15日我们要举行那个年度共事营11月15日请这些新就任的执事还是长职还有各团契干部，还有那个新任的会长请一定要参加了再来第4点，12月21日圣诞感恩礼拜有那个圣礼典要受洗的弟兄姐妹或是小朋友或是婴儿可以跟那个教育部的曾碧光长老预约，他会帮你上必修课程第5点，
12月30日星期二晚上7点，在本会举办了2025年岁末年终感恩祷告会请弟兄姐妹多多出来见证，多多参加。要怎么报名？就像那个音乐侍奉团的洪燕莹姐妹报名肢体消息呢，请大家自己过目。还有那个代祷事项就是有几位姐妹弟兄他们身体不大好请大家多多为他们祷告让他们更有信心相信上帝都跟他们在一起永远会保护着他们报告再来，现在我们来迎要未？未对不起，牧师报告。这平安。咱的咱今仔日是双联的这个曙光纪念主日咱原地本地一般是拢伫咧今仔日来发那个双联的那个重阳礼券这个重阳礼券咱要伫后礼拜发毋是这礼拜发所以请咱耐心等候因为咱的重阳礼券跟其他的那个父亲节、母亲节不一样重阳礼券你没有到的人，我们会拿到你家去所以你会用安心，唔免惊讲你领袂到这份所以若有的人讲咱的后礼拜若无来看要安怎，咱领无到袂啦你就算无来咱的关怀部拢会发到你的手的所以请安心。咱今仔日因为是合堂礼拜所以咱今仔日也有爱餐所以请咱等下兄弟咱会通安尼留步，咱同齐来爱餐，搁嘛为着11月份的寿星来庆生那今仔日的爱餐原来是有主题的咱最近拄好这阵啦这阵拄好是啥物节？重阳节无啦，除了重阳节以外，搁啥？万圣节万圣节咱即摆因为伤过商业化了拢已经袂记得迄个真正的意义啦万圣节是天主教的节日啦甲咱新教虽然讲较无啥物因为即个伫咧天主教内面，即个叫做诸圣节啦。上主要是要透过即个节日来纪念遮个圣人就讲伫咧天主教内面，因有遮个丰盛圣人，但是咱伫咧新教内面，咱无有即个圣人的崇拜。咱新教内面是拒绝即个圣人的崇拜啦，甲着迄个炼狱等等的这些观念迄个敬拜所以咱是强调的是万民皆祭司所以咱无搁再将遮个圣人诚做咱的祈祷的对象。咱也伫咧天主教内面，你去到伫天主教的礼拜堂内面因有真侪遮个圣人遮个圣人，所以你咧祈祷的时阵，会通借着遮个圣人将你的祈祷去到伫咱的上帝遐但是咱的信仰内面，咱的这个中介者是谁？耶稣咱讲咱的祈祷，咱讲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嘛，对无？所以耶稣是咱的迄个中保，也就是咱的迄个中间者。所以咱就无够有这个圣人的崇拜因为咱圣人崇拜内面一个真要紧的是讲，你祈祷，你借着这个圣人，把你的祈祷达到上帝遐。但是咱是无安尼迄个观念但是因伫咧即个诸圣节内面，一个真要紧的，我感觉讲会通诚做咱一个真要紧的迄个信仰的一个，咱讲咱学习的，就是咱透过安尼
包括咱家己，咱亲像咱是用着咱伫咧迄个清明节的时阵，咱伫遐来孝念咱的过去的遮信仰的前辈，咱是用着像共款安尼的心吼，就是讲，就算讲今仔日咱即马现代咱伫遐咧过万圣节的时阵，请咱爱记哩，咱爱想着讲，咱毋是甲亲像即马幼稚园啊啥，拢会互囡仔去装扮有无？咱一个真要紧的是，咱做一个有信仰的人，咱伫咧即个节日的时阵，一个真要紧的，咱爱会晓去孝念咱过往的遮个信仰的先辈，因的行大。所以，迄个主圣节内面一个真要紧的，咱需要去纪念咱过去的遮个信仰的先辈。所以一个天主教内面，伊是将遮个圣人因过去的遮个因所行的。要诚做因伫迄中间来，因伫遐来去好好去思考。今仔日咱伫咧神教内面，咱伫咧过着即款安尼节日的时阵，一个真要紧，咱去思考咱过去咱的信仰的前辈，因安怎用着因迄个顺传的信仰来安尼持守也诚做咱的迄个信仰的迄个咱讲典范。所以咱伫咧安尼咱伫咧过即个节日的时阵，会通安尼好好来去纪念咱的这过去的这信仰的前辈。所以咧，后壁所以咧，咱今仔日的爱餐甲着这个万圣节有一点点的关系因为在万圣节里面有一样东西是什么？南瓜所以咱今仔日内面咱的菜单内面有一个是南瓜的料理这个南瓜料理迄是迄落安尼透过拄好即个南瓜拄好伫咧即个时期啦即个拄好是丰收的时期拄好会通融合咱的规个咱的信仰甲着即个规个甲着农业甲着即个文化的遮个意涵来安尼讲庆祝，也是讲感谢上帝的恩典，互咱有安尼迄个丰收，搁来。咱的菜单内面的第二样叫做烤地瓜，有烤地瓜，搁有迄啥热苹果水果茶今仔日搁有热苹果茶这是迄个伫咧西班牙迄个地瓜啦，甲苹果嘛是共款，象征迄个丰收甲着温暖用着迄个迄个咱讲火光来照亮黑暗，感谢。即个大地的迄款生命的循环，来连接甲着迄个记忆，咱的即个这个季节内面的即个咱讲庶民的食物啦，就讲一般的人会通好食到的即个食物。过来一个真特别的物件，叫做王者面包，甲着迄个圣人之谷饼干，这较特别这就是甲着因的即个。透过着这个食材伊的迄个伫咧咱咧食的时阵，咱爱回想咱过去遮个信仰的先辈。所以你咧食的时阵爱会晓去安尼回想咱过去咱的遮个信仰的先辈因的遮个信仰的行大也会通诚做咱安尼伫咧领受了。咱也伫遐安尼来学习，来诚做咱的属灵的朋友透过着即个安尼熟悉的物件，但是咱伫迄中间来安尼体会咱的甲咱的遮信仰的先辈，甲因同齐行大过来后壁有一个叫做大冷盘即个大冷盘是思考使徒用着基督的。来为念就讲肉体的迄种清苦，就讲咱透过即个冷盘食冷的食物要来安尼体会迄个过去迄款安尼讲清苦的迄款安尼讲迄个伫咧家庭内面伫咧迄种自然灾害，也是迄个食物短缺的时阵。厝的内面无有真济的遮个食物的时阵，将遮个剩的遮个食物扣咧，有蔬菜，有遮个冷的肉，甲着起司、腌菜等等遮个
混合在一起，吼，来甲着咱安尼兄弟同齐伫遐中间来分享，吼，所以咱咧食的时阵，咱期待咱会用透过安尼食的过程，互咱会通有一寡无共款的体会，啊，求主帮助咱。以上。哦，感谢为咱准备午餐的遐兄弟姊妹，啊嘛教会为咱准备，咱双联团结真好康吼。好，请咱大家来念圣诗上言390首，俄罗天父万福本源，请起立。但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予恁一尽正诚。各愿恁的神甲魂以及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吊恁的是信息，伊也要正义。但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送啊伫地，对即时直到世间的落尾。阿免。请坐，灭道避讳。